这个就是好。因为我曾经讲过，最好的建商是某一家。如果你新竹哪一区都可以的话，我只能跟你讲说，尽量不要选在，因为有八成的建商是十位哥不推的。十位哥，我来问你问题了哦。好，来。第一题，变电所在多少公尺以外就可以啊？我个人觉得要一公里以上，其实一公里也蛮短的，就是如果你看得到那一根，我就觉得不安了。可是如果远约的只剩那一点点，那个什么小指头这种大小，那就算了。那粗估啊，至少一公里以外啦，因为嫌恶设置规定是500公尺以内，所以500公尺以内一定是嫌恶设，因为对人体可能会有一些影响，或是对风水上一定会有影响。那一公里以外稍微比较保险一点，但如果你觉得眼不见为净的话，就是不要看到是最好。石威哥可以帮大家介绍一些比较有良心、不会骗人，然后卖好房子的房仲或建商吗？其实没有，我只能说你只能用筛选法。我这么多年来讲说这个不行、那个不行，是为了帮你筛选。可是我没有办法给你名牌说这个就是好，因为我曾经讲过最好的建商是某一家，我真的讲过在我的书里面那一家歪哥啊，我不想讲哪一家。所以好建商最后有可能会歪哥掉，我觉得会很可惜。好房仲有可能因为房仲离职跑到别家而人心大变。所以我只能教你什么是不好，不好怪留下来就是可以的。所以哥，你有没有听过3D 的房子啊？不知道对他的看法是什么？我有看过3D 坟墓宅耶。什么叫3D 坟墓宅？前面、中间、后面、背后全部都是坟墓包围的，什么姓氏都有，叫3D 坟墓宅。那种3D 列印出来的房子。3D 列印哦，如果是3D 列印的话，台湾不适合，因为台湾很湿，国外可能可以。就好像做不起来，没有意义啦。3D 就是只弄起来，然后不是很漂亮，可是很快，有差吗？你就为了那个快的盖好，没有意义啦。然后只能盖平房，顶多两层楼吧，再高就不行了。然后有地震带的都不适合做 3D 列印，因为它的载重可能会怪怪的。有网友说，听石威哥的一辈子都不用买房啦，不服来辩。超多人这样讲的，可是因为你们想听懒人包 ，but 挖了西伯懒人包，我不会告诉你这个可以买。我只会告诉你这一堆不要买，所以你听完这一堆不要买之后，剩下就可以买。再不，不要等懒人包，那些讲懒人包的都是诈骗集团哦。下次可以说一些换屋需要注意的事情吗？嗨，欢迎来到石威说。今天应网友的要求，因为这个题目已经你们喊了很多很久了，就是如何换屋。先多赚点钱，换屋就是花钱，而且很花钱，什么都会花钱。然后你会比我更急车。石威哥可以谈谈空中楼板的效用吗？空中楼板，中空楼板。不好意思，再讲一遍。中空楼板。石威哥可以说一下空靠北啊。中空，中间是空的。石威哥可以说一下空中楼板的效用。中空。中间是空的楼地板。中空。石威哥可以说一下中空楼板的效用吗？中空楼板哦，就是那个楼地板中间是空的，那讲好听是中间穿管子不用打，可是其实很多建商啊，不管你什么楼板，照打不误，所以中空楼板反而会有一些洞，让老鼠或是蟑螂、蚂蚁跑进去之类的。如果说中空楼板是说为了要降低噪音，我个人觉得可以用。但是如果建商的施工中间有破坏，那就扣分了。所以这几年用的其实没有很多，如果你真的要降低噪音的话，我觉得比较好用的是楼板加厚，反而是比较好的选择。因为平常15公分楼板嘛，那你做到20公分甚至25公分呢，很多豪宅就这样做，楼上怎么跳楼下都还好，反而比较有效果。有网友说啊，名品城跟 IKEA 六日明就很热闹啊，跟你讲的有点落差哎。对啊，我也是常去名品城跟 IKEA， 可是我买了就走啊。所以你到底是要买房子，还是要去为了名品城买房子，还是你是为了 IKEA 而买房子？你考虑一下啊，人那么多，你考虑一下啊，对不对？人都跑掉了，就像我说看金鱼，刚看完就走了，啊，只会塞车而已啊。你住在一个会塞车的地方，你要这个吗？请问新竹自助客可以买哪一区？如果你新竹哪一区都可以的话，我只能跟你讲说，尽量不要选在官埔，因为官埔有八成的建商是十位哥不推的，那个房子真的都很烂，我相信你也知道。其他市中心如果有些旧房子，我觉得你可以考虑一下中古公寓或是中古透天，新竹有中古透天，那个房子其实也蛮实住的，一楼停车，二楼以上租那个自己住，我觉得蛮好的。
至于说新竹的山区啊，比如说那种有些是那个太潮湿的，或是那种它有些山坡地的问题，或是说鸟不拉屎狗不生蛋，可能自然上有问题的，那就要小心一点。那有些新竹的有钱人是住在山里面，是一个封闭型的大社区，里面是很多透天的，那感觉还蛮好，也是可以。海边就不要了，因为新竹海边有毒，新丰的海边整片是有毒的，所以新丰海边没有人住，但是你也不要去玩水。那讲半天就是市中心有生活机能就 OK 的。石威哥有没有考虑办一个粉丝见面会啊？我觉得网络更快耶，因为网络见面会现在又要疫情，然后大家戴口罩你也看不到我，还要量体温，我们网络上见就好了，所以有什么问题写下来直接告诉我好不好？要怎么私讯石威哥呢？没有私讯拍谁，除非你是我朋友，不然就是写信给小编，小编会拿给我的，好不好？好，你们词穷了吗？我觉得你们好像词穷，还是你们有内心很多东西是不敢问的，放马过来，我什么都会回答你，尽可能回答你，好不好？